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洪大吉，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我近期使用的抗老型保养品。那之前呢、就有网友问我说，什么时候要开始使用抗老型保养品？那因为每个人的肌龄不同啊，但是测量肌龄就是有点麻烦，因为要用专业的测量肌龄的仪器去测量。对，那最简单的方式呢，就是以自己的年龄去做推断，实际年龄差不多25岁的时候，就可以慢慢接触入门型的抗老保养品。那我今天呢，就是来跟大家分享入门型的抗老保养品，就是佐登尼斯的溶血球粒系列。他们给我试用了一段时间啊，我用下来还蛮喜欢的，所以想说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我先给大家看一下它的瓶身设计，这次的瓶身设计啊，我还蛮喜欢的，是这种橘色配金色的设计，有没有？而且它是玻璃瓶的、还蛮有质感的。瓶身中间它有一棵树的设计，这个树的设计啊，我还蛮喜欢的。它整个配色啊，跟它的质感啊，我觉得真的还不错。这个系列的名字啊，听起来很厉害，叫做溶血球粒系列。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，有一种树啊，它长得很特别、很奇怪、很独特，叫做溶血树。它长得很像是电影里面啊，或是卡通里面会出现的那种树。然后呢，它是地球上最具生命力的稀有树种之一，10年才开一次花，寿命有达8000年之久。那这个系列呢，有一个成分就是从秘鲁溶血树脂里面萃取出来的，有含花青素跟塔斯平碱，还有多酚素，可以帮助肌肤提升保护力，以及抵抗肌肤对于外界的伤害，帮助恢复肌肤的弹性以及延缓肌肤的老化。除此之外呢，这个系列呢还有摩洛哥坚果油、植萃精油跟5生态，还有6生态跟玻尿酸钠，还有玫瑰花水跟乳木果油等等的，还标榜无色素、无酒精跟无泡沫瓶防腐剂。那这个系列的保养步骤很完全，从化妆水开始，有化妆水、精华液、乳液跟乳霜。那当然可以依照你的肌肤状况跟季节去调整，不一定要全部都使用。那像我啊，最近都是化妆水跟精华液，或是化妆水或乳液，或是化妆水乳霜。好，那话不多说，马上用在脸上给大家看。好，那我现在是洗完脸素颜的状态，我先跟大家讲说我是油性肌肤。那第一步骤啊，就是擦这个溶血球粒化妆水。我现在看它的瓶身还是觉得很漂亮耶，真的还蛮有质感的，质地啊是呈现很淡很淡的橘色液状，然后流动度是高的，延展度是好的，有点像是水那样子的感觉。我一次差不多都会到5到6滴，然后呢就直接这样在手上均匀的涂抹开来之后，直接擦在脸上，然后我会由下往上，由内往外的擦。它擦起来就很像一般的化妆水那种感觉，但有点微微的保湿润度。它的保湿润度呢不会到很明显，如果你有擦过很多化妆水啊，就大概知道我想要呈现的那种状态是什么，就是它带有点微微的保湿润度，不是那种完全没有感觉的那一种。而且这支啊吸收度很快，然后它吸收后啊是带有点微微的保湿感，现在就是这个状态，微微的保湿感，然后有点微微的光泽感，是很舒服的那种状态，然后不黏腻啊，也不闷腻，完全不黏腻也不闷腻，但是你可以很明显的就是感受到有一个保湿润度在，不是完全没有感觉的那种化妆水。因为很多化妆水啊擦起来可能是过度清爽，然后导致于就是擦起来很无感，但它不是这种化妆水。我堆叠第二次给大家看，堆叠第二次的时候啊，手法我会用按压的方式，轻轻按压的方式，堆叠第二次的状态一样很舒服，不是那种黏腻闷腻的那种感觉，不会因为堆叠第二次而造成就是会有闷腻感，会有黏腻感。然后呢，它的保湿度呢有再提高一点点，我觉得有提高10到20%左右。其实我有搭配化妆棉一起使用，但是我觉得搭配化妆棉啊跟用手擦差不多。然后湿敷的话，我觉得效果还不错，就是以现在就是热天来说啊，我湿敷完啊，后续可以不用再擦任何保养品，就可以直接上妆，不会觉得过干。然后因为我个人是油性肌肤啊，可是我觉得如果是干性肌肤的话，应该就是没办法。我自己觉得这支化妆水要搭配同系列的其他保养品，效果才会好。然后这支化妆水就是当做保养打底的动作。它的化妆水啊是带有保湿度的，不是那种擦上去很没感觉的那种，就是很清爽到没感的那种，但是它又不会到达黏腻的感觉。很多抗老型的化妆水啊或是保养品啊，其实它的稠度润度会比较高，会比一般的清爽型化妆水还要来得高，这时候呢擦上去就会有一种闷腻感、黏腻感，
但是这一款呢不会。超好化妆水啊，再来是擦这支龙血球力精华。那这一支呢其实是改版后的，它的前一代啊其实就很热销很热卖。那这版跟前一个版本最大的差别就是这一版有添加藻红素，它对于抗老啊抚纹啊更是全面的升级。这支的质地啊是淡橘色液状，它的延展度好，很好推开，而且用量还蛮省的。为什么我会说它的用量省呢？我觉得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在它的滴管，你知道吗？它的滴管很小，就是相较一般的精华液啊，它的滴管真的是比较小，而且它取量啊就会比较少一点点。然后我每次使用啊都是使用一管的量，一管的量就可以擦满全脸，因为它的质地啊延展度很好，所以不需要用到第二管，而且一管的量啊就够保湿了。我每次使用啊都是使用一管的量，我一样是用手擦，然后在手上先推抹均匀之后呢，由下往上，由内往外的按摩。然后这次推开的时候啊，你会感受到有点滑稠滑稠的感觉，它的稠度不是属于那种高稠度，是属于稠度低的那种，所以其实你不用担心到会很不舒服。然后推开的时候啊，我会小按摩一下，像这样子，由下往上，由内而外的用一点力道，这样子的做提拉按摩。推开过一下子还是呈现这样的状态，保湿度跟光泽度都有提升，然后啊是舒服的状态哦，不是那种黏腻闷感。我超级喜欢每次保养完啊的这种光泽感，而且这个系列啊我擦到精华就会有这种光泽感出现了。正常来讲呢，可能要擦到乳液或是乳霜才会有这种光泽感，每次保养肌肤啊有看到这个光泽感才觉得真的有保养到，你知道吗？然后这支啊我真的还蛮喜欢的，它从推的过程中跟吸收后都还蛮舒服的。以精华液来说啊，它的保湿度算是不错的，是中偏上一点点的，但是以抗老型的精华液来说啊，它是偏清爽的，但是它又没有到非常的清爽。然后我觉得它很适合刚开始要使用抗老保养品的人使用，以及油性肌肤、干性肌肤跟混合性肌肤都可以使用。擦完精华呢，再来是擦这支龙血球力修护乳。那这支的质地呢，我觉得比较像是凝乳的那种感觉，质地是淡橘色凝乳状，延展度好，滑顺度好，很像是精华液的升级版的那种感觉。我觉得这支的使用量啊，比刚刚那支精华还要来得更省，因为它的压头啊，按压出来一次的量啊，真的还蛮少的。然后再加上它的质地延展度好的关系啊，所以其实不需要用太多量就能推满全脸。我一次的量啊，差不多是3到4下。然后3到4下的量啊，差不多是一般乳液的1到2下的量，或是2下以内的量。然后一定会有人会问说，就是会不会就是这样擦太少？我跟你讲不会，因为它的延展度好，它的润度也好，所以其实这样的量呢就够了。光是擦这样的量啊，它的保湿度啊跟润泽度都有出来。然后呢，我会这样子，一样是在手上推均匀之后呢，擦在脸上，然后一样是由下往上，由内往外的按摩。刚推开的时候啊，质地很滑顺，一下子就可以推满全脸，很轻松就可以推满全脸。再来它的质地呢会转为微粘稠状，现在的状态呢就是有点微粘稠的感觉，这个时候就可以感受到它的润泽度啊跟保湿度跑出来了，有没有？有没有这个光泽感，这个保湿感，保湿度跟润泽度还有光泽感啊再度提升，比刚刚又更高了。然后这个状态会慢慢转成清爽的保湿感，所以其实你不用担心它会一直呈现微粘稠的状态。转成清爽型的保湿感之后呢，会呈现一个微保湿然后微润泽的状态，然后是一个很贴的光泽感。这个微光泽感啊是油性肌肤完全 OK 的那种，不是那种曝光型的，那种油光型的不是那一种。然后触摸的时候啊可以感受到微微的饱满感，就是给我真的有吸收进去的那种感觉，而且视觉上有点微微的紧致感，但是我实际上是感受不到的，我是看镜子才发现的。然后整体的状态啊是很舒服的那一种。其实我觉得擦完乳液啊就可以做结束了，但是如果你是干性肌肤或者是可能寒流来的时候啊，你擦完乳液觉得不够的话，可以再擦乳霜。这支乳霜的名字呢叫做龙血球力修护霜，它的质地呢是淡黄色乳状，延展度好，滑顺好推开。这支质地呢在乳霜界里面算是偏清爽偏轻盈的，我每次使用的量啊差不多是这个样子，差不多是一个10元硬币大小的量，差不多是这个样子。一样是先涂在手上，然后均匀的推开之后呢再擦在脸上，它的质地在脸上啊很好推开，
然后有一个滑稠感，一下子就推满全脸了，很轻松就推满全脸。我忘记讲到啊，它这个系列啊，每一个保养品都有一个草本的香味，那我个人觉得蛮香的，因为我个人还蛮喜欢草本的香味的。擦上去之后呢，它会跟修护乳一样，慢慢转成微粘稠的状态。它现在就是呈现一个微粘稠的状态，然后这个时候呢，保湿度跟光泽度都会跑出来，你们看有没有？这个保湿度跟这个光泽度看起来就是很漂亮。接着慢慢转成清爽保湿的状态，然后是一个很贴的光泽感，很贴的微润泽感，很舒服的状态。转换的过程啊，跟修护乳一模一样，然后触摸起来啊，有一个微微的饱满感，然后视觉上看起来有一个微微的紧致感，但是实际上是感受不到的，我也是照镜子才发现的，其实不是很明显，要很认真看才看得出来。然后它吸收之后啊，很像是修护乳的升级版的那种感觉，呈现不黏腻的状态，很舒服，我个人很喜欢，因为毕竟油性肌肤啊，很怕黏腻感，你知道吗？尤其是乳霜，我觉得修护乳跟修护霜啊，可以二择一就好了，除非你的肌肤真的很干。如果你是待在冷气房一整天的人啊，就会考虑把修护乳改成修护霜，或者是直接加上修护霜。四支保养品擦完啊，肌肤会呈现一个保湿然后舒服的状态，给大家看一下，然后带有光泽感，然后是微润泽感的那种状态。这个状态啊，真的还蛮好的，感觉真的是有保养到肌肤那种感觉哦，而且肌肤有自然的光泽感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然后触摸起来呢是有饱满感的，因为我四支都擦，其实保湿滋润度还蛮好的，你们看，我近拍给大家看，有没有？它这个光泽感啊，真的很漂亮。好，那四道步骤都擦完之后呢，要来跟大家做最后的总结啦。这组保养品呢，这系列保养品呢，刚开始擦的时候啊，我觉得没有太大的感觉，就好像保湿度做好了，有保湿度这样的，然后是舒服的保湿度。在用这组保养品之前呢，我是用另外一组保养品，我在测试另外一组保养品。那一组保养品啊，让我的肌肤每况愈下，真的变得很糟，就是我的肤质状况啊变得很糟，皮肤变粗糙了，然后我用手摸啊，就会摸到很明显一粒一粒的那种粗糙感，你知道吗？反正就是整体肤质就是变很差，然后我就马上停掉，改用这个溶血球力系列。其实刚开始使用的时候，我有点担心，就是会不会让我的状况变得更糟。然后我一开始使用的时候啊，是四支都使用，就是化妆水、精华液、乳液跟乳霜四支一起使用。但是我觉得它对我来说就是有点太滋润。虽然说这组擦完啊，表层的滋润度啊看似还好，没有说到真的就是很油腻、很黏腻那一种。但是我发现啊，它的锁水能力还颇好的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它把保湿度跟滋润度都锁在里面，导致我刚开始擦的时候就长了几颗小痘痘。于是呢，我就把四道步骤改成两道步骤，就变成化妆水跟精华液，或是化妆水跟乳液，或是化妆水跟乳霜，然后这样的状况呢就改善了。然后这组啊，我用了一段时间下来啊，没想到这组保养品竟然救回我的稳定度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回到我肌肤该有的稳定度，就是还没有使用上一组保养品，就是让我的肌肤状况每况愈下的那组保养品之前的稳定度。我就觉得这组啊还不错哦，就想来跟大家分享这样子。我跟你们讲，稳定度真的比什么都重要，比什么美白啊、亮白那些啊都还要重要，稳定度真的非常的重要。因为这个系列啊还是属于比较保湿的，所以油性肌肤啊，我建议还是使用两支保养品就好了，像是化妆水或精华液，或是化妆水乳液，或是化妆水跟乳霜。那干性肌肤的就可以用到三到四支是没关系的。那抗老的部分啊，要持续使用好一段时间才看得出来，而且也无法用肉眼看得出来，所以这点呢我就没办法跟大家说。可是这个系列呢有含抗老成分，所以我觉得它有一定的水准。这个系列啊是属于入门型的抗老保养品，以抗老型的保养品来说啊，算是清爽的，很适合刚开始要使用抗老保养品的人使用，以及35岁以前的人使用。那这组用下来呢，我个人还蛮喜欢的，而且在有些保养啊是看得到的，所以大家可以试用过后再决定要不要入手。因为像很多网络品牌是没有实体的柜位的，就等于说你没办法试用到产品，就有点麻烦啦。但是佐藤尼斯呢是有的，那佐藤尼斯他们家的官网有写上有哪些保养有他们的柜位，各位可以去他们的官网看看。好，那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，希望大家会喜欢这支影片。喜欢这支影片，记得帮我按个赞，也记得订阅我的频道。那如果可以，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